掌声欢迎我们的 Dream Girl 以及美腿军团。漂亮的妹妹来到现场，是你们刚刚看完花式跳绳之后很想要来 PK 一段吗？喂喂喂，有有吗？没有，我刚刚看那实在太强了，那没办法 PK， 我们只会就是试一下简单的哈。简单的有看吗？有，要开一下。好，来我们军统跟大家掌声招呼。好，大家好，我们是 Dream Girls。好，那我们今天呢已经刚刚看到了我们那么多漂亮的妹妹已经来到现场了，那我们这一次呢有后面的美腿军团已经准备好了，是要带领大家呢来跳一分钟的跳绳吗？对对，好，那我们这一分钟，大家知道我们这一次的活动啊，就是有跳绳搭配我们的云体精华。对对对，跳绳很好用，对不对？真的很好用，全身运动了，对，塑造你身体的线条，重点是搭配你的塑身保养，塑身保养。而且你知道吗？我们跳绳一分钟哦，我们可以减少11卡的热量，你20分钟你就减少一碗饭的热量，对，饭的热量。所以呢，喜欢吃淀粉的朋友，赶快来学一下跳绳的部分哦。好，大家一起跳好了。好，那后面的朋友，我知道现场呢一定没有准备跳绳，不过呢你们应该会原地跳吧，大家原地跟我们一起跳。好，原地一起跳哈。那后面的美腿军团呢已经准备好了，跳绳都准备好了，后面的路人朋友，如果呢你也很喜欢跳绳的话呢，我们也可以原地来做跳跃的运动哦。让我们来倒数一分钟，倒数呢3、2、1，我们一起来进行一分钟不间断的跳绳，来掌声鼓励，3、2、1，克莱斯的美腿运动。而且我们前面有很多的凸起物，所以呢都很容易被跳绳打到。来，我们的麦克风再来一下。我觉得在大家面前跳跳绳好害羞。我觉得刚刚在下面还蛮 OK 的。对，因为我看他的表情，因为那个跳动，大家在拍照，你表情没办法顾，而且这也是丑的照片，这样好不好？好，所以呢，这个丑的照片删掉一下。哦，对，如果丑丑的照片就不要再把它泼上来。哦，后面的美腿军团也谢谢你们辛苦了，掌声鼓励，谢谢。哇，哎，你们这样跳一分钟，虽然呢刚刚有点尴尬，可是我看你们跳得还蛮厉害的，他挑战3分钟吗？啊，没有，交给下面的朋友了，真的。好，来告诉大家一个好消息哦，我们今天呢现场呢有一个非常好康的一个活动，也就是呢你来跟我们呢一起来做 PK 跳绳的运动。我们今天送的礼物非常的好哎，就是大家很爱用的红魔兽的云体精华，我们今天赢的人跳最久的那一位哦，我们是送你一罐正货让你带回家哦。哦，对，那参加奖呢，我们还有30ml的云体精华送给你，让你带回去。所以要报名的朋友赶快来到舞台的旁边，我们这边有一个举手的美女，有没有？赶快来跟她报名，要来跳绳 PK 拿正货的朋友，只要3分钟，快点来报名哦！对对对，就是我们这边举手的工作人员都可以跟她来报名。好，那我们好，那这一次呢，我们特别呢，来到我们的现场，要跟大家来分享一下，我们就如何呢，让你维持窈窕的身材，对不对？那这个跳绳呢，平常你是怎么来做维持的动作呢？好，我觉得其实身材方
方面啊，我觉得我比较重视就是线条的部分比一般的重量的数字很重要，所以就希望大家也比较注重那些线条的部分。那我觉得我们两位呢可以得到我们克莱恩西的龙膜塑云体精华正货一罐，记得常常常用它，里面的成分真的可以让我们长效的可以让你打击脂肪，尤其是360度瓦解脂肪生成链。好，来送上你